今天学瀑布披肩发，左边取一缕头发，1分为2左右交叉，从右边取一缕头发放到交叉处，再左右交叉，再取一缕头发放到交叉处，一直重复这个操作。剩余的发尾和右侧头发绑在一起，并将头发从后往前翻，梳整一下头顶，加点小发夹，完成。